你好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你是哪国人？你的序号是多少？好，现在开始第1到10题。每题你会听到一个句子，请在低声后重复这个句子。现在开始第1题。1、问题终于解决了。2、新搬来的邻居很热情。3、王经理在开会呢。4、我打算坐地铁去那儿。5、还有几位客人没到，再等等。6、昨天的演出真精彩。7、谢谢大家对我们工作的支持。8、他中文说得非常流利。9、打折是商场吸引顾客的方法之一。10。这次活动将推迟到下周举行。好，现在开始准备第11到14题，可以在试卷上写提纲，准备时间为10分钟。
准备时间结束。现在开始第11题。第11题结束。现在开始第12题。第12题结束。现在开始回答第13题。
第13题结束。现在开始回答第14题。好，考试现在结束，谢谢你。